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新年快乐！首先，由紫色、金色为主调的烟火，为2014年揭开了序幕。一开始就为金马年讨个好彩头，庆祝我们台北101也迈向了10周年。花开富贵，哇哦！我们看到了多种色彩饱和的烟火顺序来点放，犹如花朵般的盛开，太美啦！这样子的烟火充分展现法国设计团队在技术上的精致以及细腻度。哇哦！哇碎哦！哇！节节高升。我们用森林之歌的音乐，这火树银花一层一层的顺序向上来炸开，犹如在夜空中跳舞的精灵。这火树银花跟台北101本身的竹节造型可以说是相得益彰。超越巅峰！我们看到烟火一层层的持续不断的往上堆叠以及攀升，极尽视觉奢华，璀璨我们台北的夜空。五光十色，红橙黄绿蓝靛紫七彩的色调，就像是七彩萤火虫一样，在空中来飞舞喽！锐气齐发，黄紫金红不同的烟火的颜色，如同祥瑞之气，为新的一年带来好的兆头。哇哦！掌声尖叫！太幸福了耶！七彩缤纷，这个烟火呈现多元的色彩，而且多角度的发射展开，祝福所有的民众在2014年都有个福气缤纷的金马年。百花齐放，纯白银色的烟火，交织出细腻的视觉美感。再一次掌声尖叫 Happy